那芋头哦，我一包，咱们试吃看卖无？试吃看卖一包。嗯，我这蒜头粿袂遐济，其实我今仔无人买，这真好食呢，这真正好食呢。是啊，无要讲五味肠，今仔看到有影五味肠。想咩啊？无呢？想咩啊？无呢？阿姐话伊讲哦，菜头粿咱无哦，要求讲咱要食好个无？讲要食高档个，好料。有人有兴趣的手摇条，我来介绍一下。一盘好料餐厅才500，一盘就500，这免转啊，这物件有行情的啦，好不好？来，一个500加500，这。行啊！我来讲，你伫我遮卖开这，你开1000块，你好料食较爽，好不好？你甲我买1000块，这油的免卖再介绍啊，这油的呢？注意听啊，好料分两个所在，欧洲跟日本，日本的计小鸡有够贵的吼嘛，当然鸡足好吃的啦，我一包搁送你。我一包搁请你，这4包好料，你若家食伫餐厅买着1000块，你起来找我，甲我闹几块去。你只要甲我买1000个人家，我一包搁送你，来新价钱1300块。来请咯，日本 A5 好料，哈，日本 A5 的好料，来1000有人要来无？有人要食好无？来掏钱啊！应该你毋捌食过好料入口即化的，这好料拢免加讲话啦。你食了你就知影，啥物叫牛肉入口即化的一包。我来讲啊，我一包2包你也免考虑啊，来啊，我一包搁送你啊，好无？感谢你的支持，我一包卖你100几块就会当食到日本 A5 好料，1000块不然要食 A5 好料，好不好？哎，切咯。物件会讲话啦吼，其实这个物件价钱嘛免介绍伤济啦，这大家拢知行情啊。1000块有人要食好料，好无？1000块还有要吃和牛吗？哎，钱哦！这水的啦，真的啦，日本的啦，一包够你啦。我还讲啊，一包够来，搁少一个啦。哦，你甲看，你这看了，你都想要吃啊？拢真的，即个冰箱了嘛，下几来包。我若要煮泡面、煮啥，甲南袂了，要求好吃啊。听咧啊，你甲看，我真正真正拢好个啊。哎，你有人要买500的无？要买300块的无？500好食看吗？500啊！有要500吗？有啊吼，好啦。我其实是要介绍这个零食啊，这啦。有人给看，有人给看。伊这就是，伊这啥物你知无？伊这就是吃日本 A5 的蚵仔丸啦，对啦。你当个你用煮的做好食啦。啥物叫入口即化？只要当个入口即化，一定要记着哦。啊，只要当个你若入口即化，一定要记着哦。你记着，你莫来找我。只要当个你用煎的，只要当个你用煮的，只要当个你用气炸锅。这一包12粒，内底有包咸肉龙，一包一粒，我准10块，12粒百二，百二偌济？唔免300二啊，五二啊，是的物件卖你着80-40，唔免来买。我一包搁送你，我一包搁请你，40-48粒新价钱哦，200了。200，有人要吃？哇，这上好食啊，这讲48粒，一粒几块？你讲，哦，200块。哎，我想，200块。200块先。最后一个200，有人要啊？好，没有了。最后一个200，真的没有了。200，有人要100块，1000块吗？真正都准。来100，真正都准，真正卖够很老啊，100块。起后边，啊，看我等下当集中的无，啊无是卖用啊，这无用卖用啊，最后这两下100了，要来无？2盒100块，了要先的无？芋头丸，这真正24粒，不是100，这一粒存几块不是重点啊，重点是做好食的啦。是你把那个葱肉给我好无？葱肉，还要葱抓嘛？我出一盖啊，好无？我是卖一箱哦，恁吃啊，一箱啊。阮哦 ，FB 甲 YouTube 哦，你放上无？所以足侪厂商拢来找我呀，吼！伊若看我你卖这北京个来找我，互阮试吃。即个工厂我全台湾食7-8斤啊，来互阮公司我食7-8斤。即斤是我目前心中的第一名，内底有8块，加煎都唔免人知，做味个，哈！加两加三，凊彩你加300-500，要买几包？你家讲新价钱哦，100了。来，来要食葱抓饼的无？100块，大煎的葱好吃啊，大煎的好啊，大哥，这包真正好吃啊，100块来要吃无？葱抓饼100块，100拢有啊，都有了吼。来，阿姐，你帮我收住，来谢谢。来，玉米拢够啊。啊，无恁葱抓饼买只，无恁买这啊。恁两段是买足侪水饺的，伊是这摊水饺共间公司的啦，水饺用晒啦，啊，这包伊做出来用煎的啦，对啦。一包叫爆汁的葱肉肠啊，加猪排馅饼，伊大概是做安尼，一粒一粒，内底总共30粒，看下。
哦，先安尼一粒一粒，圆圆安尼一粒一粒，然后三十粒，固定三十粒，加煎就好啊，卖去烫着，落来爆汁。一包卖300，一包卖200，好不好？同款，我上给大家，你几包你家己讲，30粒，怎个创肉馅饼新价钱啊？100了，来摆啊，来100块，上面做那100块，创肉馅饼要收啊，一粒剩3块。来偷一个啊！一包够，要食葱肉馅饼哦。两个啊，两个啊，好食哦，这间好食哦，这间的馅饼多好食哦，一包了。够两包，葱肉馅饼来无？一包，要买2包。够两包一包无？叉叉馅饼、葱肉馅饼。行，我一包。一百都有啊，妈，一包拢有啊。来边啊！谢谢啊，最感谢，最好食哦。一包够两包来无？拢有啊，妈，一位也得起来无？啊，这话新源门庄古店啊，到广了。啊，有两位讲龙胆鸡饭的哦。边啊边啊。来，上面讲龙胆鸡饭。来，这龙胆鸡饭我卖几老分钱，就半箱皮的啦吼。来，龙胆鸡饭这阵话要吃啥？吃伊胶质的啦，吃伊胶质啦，这龙胆鸡饭啦。哦，吃胶质准米索啦哈。换一千个无，换八个无，拢免。来，我来讲，一盘。一盘外口做秘书都海山大楼啊，卖讲什么日本料理，一盘超过500，反正本阁无遮济吧，好不好？今仔日要食龙胆石斑咧，我则卖袂送你。一盘你搞做秘书，先加钱哦，300了。来边啊！300块，等下我则要送你，你食看卖。即组龙胆石斑，四两好，规个拢加一个300了。来，个人要食龙胆石斑咧，无300。个人要食龙胆石斑咧，无阁少一个好无？不要不要一个啊！我则告你吼，食看卖，即龙胆石斑是好鱼啊咧。龙胆石斑就是七尾啦，就是七尾啦，哎呀，300，不然。好一个。来，看我们龙胆石斑咧，无300。300。最后我选一个，好无？龙胆石斑300公。来300。煮米烧就好食啊，这条鱼也是只胶质。这条鱼也是只胶质啦，300够两尾啊，无300。拢有啊吗？都有了吗？做一个啊，有没有上？有。有没有上？来，大你听我讲，咱全车哦，莫去闹啊，来一个手叫。咱泉州哦，两分的搁伫遐留，搁伫遐用困了哦。来，恁两个搁要上分上个了嘛？哦，咱卖一箱鱼啊，好啊，坐下啦，好不好？阿姐，来，下当哦，互恁欢喜是 OK 啦，100块了。来坐啊，100块了。哦，就上互恁吃，阿恁两个爱吃上，上互恁吃100块了。来，100块了，这上个巨强强的哦。你讲哦，当个猪咪手都上好吃啊，做恁家吃去。来，来，无紧，你去品尝。来到后面食七箱，这哦，好食啊，好食，搁俗啊，这间哦，这玉米浓汤啊，这等下我来讲哦，你家用我烧就好食啊。全部三个人加加钱好啊，免说侪人，因为这一罐尔，300-500免三个好啊，一包上面一包。来一包啊，谢谢啊，帅哥，玉米浓汤，老弟，无啊。我无啊，我先讲下啦。哇，你做啥无？啊，你先一个，我处理，我帮我搞个，过来等我一下。有搞，我绝对先来报过。啊，你搞我大哥去哪有搞？有搞，大哥都有搞，我扫一张，再一包扫一张。是咯。扫一包。我还有啊，大你要食我的哦。谢谢。我来介绍啊，哦，过来，我这里家用个刀，甲你介绍我的，这个包买了没？来，招牌点一个哦。这啊，这啊，要吃几个啊？这上好吃啊，这啊，这叫花丝海鲜排，海鲜排啦啊。这等下我来讲用这那个字就好啊啊。来，我来讲，你吃。这，千字四千块，300块。来，600-300，四字要给300-500，要新价钱哦，100了。来一百啊！来，要吃花丝排100块，我来讲，我搁加一条，你搁加两条，来100块上面啊。来一百啊！有人要吃花丝海鲜排无？100。拢有啊吼，来我只做中两块，这两块够哩，一个人加装包好不好？包了。来个2万只花枝来包无？100，搁一箱呢？来一个你帮我收起来哩，100个两块来无？你真正的做好起来啦，真的啦。这样，我等下去搞下。100个两块来无？100。拢有啊，我来先收起来，卖拖时间啦。来谢谢姐，你来收起来，我也帮你。你收起来。来。这是野生的乌鱼子哦，啊，如果两个少年拢搞袂了啦吼，野生乌鱼子啊。你还袂试食我乌鱼子的手料啦，还袂试食过啦，食看嘛野生的，还袂试吃过的举手。啊，第一个老师食品种，您到了，我教一道菜，您到了。
靠啊！我是路人啊，我是路人，能靠好就是路人。没教你呢。喂，那我接到了吗？啊，这我讲真的哦，我这野生的一口乌，若无好吃，我唔敢送，我唔敢请恁吃。爱吃的人家，好一口乌，这哦一包才十块啦吼，来，爱吃的人家卖三千，卖两千哦，一千五啊，落一千块。来，签啦！有人要吃野生一口乌，一只无一千，真叫咱无啦吼，真叫咱无啦，一千块。吃野生的，吃野生的，来一包过来，一包过来，我嘛无啦，好不？来一包过来。你今仔摕一千块人家，我搁加一包送你好无？一千块送你一个无？哎，一千啦！我今仔早二十包俩，一千块人要食野生的，一口乌一只无？野生的这袂死咸的啊！一千有人要来无？一千？哎，一千啦！姐，你后壁拢无啊吗？拢无啊！来啊来啊，你听我讲啊，阿姐，我后一季赚了嘛，剩几啊尔啦？来啊！这过年前一天我卖一两百，来啊！这两百我卖袂啦，两个就好啊，我第三个卖袂钱哦，包过来。来签了，一千块上面写野生一口乌子一千，我那边野生的一口乌子嘛一千块了，拢有啊，到那边五百的嘛五百块，吃袂了都五百，五百来，五百哦，到那边五百的嘛五百块，吃不完那边五百无要紧，五百，拢有啊啦哈，都有了哈，好啦，谢谢。有需要跟我讲哈，没有关系，有需要再跟我说。来，今天我一只大只的，好大，含波浪真正无够哦，是无？乌大王的，乌大王的，现捞啊，这当个干煎的做好食啊，苏盐干煎五百的无，四啊块的无，拢免三百块了。来三百的，只要再送你哦，只要再请你，这乌气上大只的哦，只要够你，唔免考虑啊，三百了。哎，三百。过来要食我啊上大只的无，三百块五仔鱼，干煎就好吃的三百，只包够你，只包过来三百块来买的无，只只过来。还有人要是五鱼的吗？我阿姨，三包，拢有了吗？都有了吗？够了，妹妹爸。